有这个小东西啊，再也不用担心这个洗衣机会出现这种发霉有异味的情况了。像我之前每次洗完衣服都把这个门敞开着，但时间久了这个门它容易下沉，严重的话你就可能像我这样，关门都有点费劲了。然后我就在网上找了一个这种专门用在洗衣机上的支架，这样你每次洗完衣服顺手往上一卡，既能通风又起到一个支撑的作用。它是这种磁吸的嘛，就很灵活，而且可以随意弯折，你可以用它调节开门的大小。一共有2个尺寸啊，我更推荐这个大号的，因为它这个底盘更大一些，所以吸力会更稳一些。家里有滚筒洗衣机的，这个真的可以去整一个。